你在这想说的我摸那个谁？就你要的那个肥腿给我比，你给我等待。看我这个超大沙头弹滑轮。哇，来安逸啊！看看我这油门香，酱汁浓郁，肉质饱满。不是在这疯啊！真香。我跟分享这个烧的好吃嘛，我觉得这个辣椒粉你好定嘛。